大海又退潮了，我们去赶海去，出发。发现了一个小香螺，在这慢慢的爬着，嘿嘿，也是特别好吃，给它带走。看，这里还有2个小钢头蟹，这个咱就不要了，放了。这2天风也比较大，发现了2个扇贝，给它带走。发现一只死掉的小龙虾，看这个样子挺肥的，不知道能不能吃，先给它带回去吧。在这里发现一条老鼠鱼，这个鱼皮特别厚，在吃之前一定要把皮给去掉。这条也不小，收了带回家。这种花盖蟹啊，是海边经常见的一种小螃蟹，看看它也特别肥。喜欢赶海的小伙伴给个小爱心，加个关注，来我直播间正在直播，带走。